50音の書き方。カタカナ。五十音的笔顺写法。片假名。さ。さ。サンタクロースのさ。サンタクロース。圣诞老人。撒这个字是取自散的一部分。西。西。シーソーのシー、シーソー。跷跷板。シー这个字是取自之的一部分。スス。スプーンのス。スプーン。汤匙。スー这个字是取自虚的一部分。セ。セーターのセ。セーター。毛衣。セ这个字是取自是的一部分。ソ。そう。ソフトクリームのそう。ソフトクリーム。双麒麟。そう这个字是取自真的一部分。他。他。タクシーのた。タクシー。计程车。他这个字是取自多的一部分。七。七。チーズのチ。チーズ。起司。七这个字是取自千的一部分。吃。
吃。ツナ缶のツ、ツナ缶。尾鱼罐头，吃，这个字是取自穿的一部分。手，手。テレビの手、テレビ、電視。テ、这个字是取自天的一部分。と、と。トマトのと、トマト、番茄。と、这个字是取自纸的一部分。